你好，欢迎收看台下播新闻，我是苏胜文。先来看到在大西洋顶端这粒飓风多利安，真正是惊了有够慢。在几天之前呢，伊先横扫了巴哈马群岛，至少有七个人死亡，二十多个人受伤。即马画册画面传出来，看起来是真正非常的凄惨。沿岸地区差不多全部变成一片的废墟，看袂到一栋完好的建筑物。这是巴哈马群岛遭受到多利安飓风侵袭了后的第一个恐怕画面传出来。汽车差不多被水淹去，民众半个身躯泡伫水底逃难。They're going to get their neighbors. They say everyone says they know of people. They say it's very hard to navigate because there are of course no more streets. 伫当地采访的 CNN 记者拄好亲目睭看到志愿救援民众的热血行动。How many people are out there still? A few hundred. And it's tough to get out there and get them. It's tough. How long are you going to keep doing it? Until we get everybody, we Bahamians. We're not going to stop until we get everybody in. 一位受害者回忆家己太太倒伫眼前雨水淹死的惨状。My poor little wife got hypothermia, and she was standing on top of the kitchen cabinets until they disintegrated. And then I kept with her, and she just drowned on me.巴哈马群岛情况有偌惨，将卫星云图看得更加清楚。This is the after picture of what all we believe is inundated with water, and you can see all of the water. There's the outline of Grand Bahama Island. So incredible to see. 目前多利安的威力已经降为二级的飓风，中心上大持续风速每小时177公里，相当于是中度风台的威力，持续朝向西北方向前进。相当靠近美国佛罗里达州，全美五个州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全面闭店。大新闻李玉芳编译。台湾的天气方面，凛凛风台对东部外海通过，外围环流的水汽吹入到台湾，未少所在一透早就开始在落大雨，亲像是高雄市区就一挂积水状况。气象局嘛针对着南部三个县市，包括嘉义、台南，也有高雄，是发布好雨特报。本岛的其他所在，除了台东以外，嘛拢爱注意大雨。高雄市区一大清早就降下大雨，在中山二路这里积水最深，来到脚踝，许多机车骑士赶着上班，冒险涉水通过。落大雨，积水，骑机车伫个减速，我向地势较悬的路面通过。高雄市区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对透早开始落雨，这雨来了又搁紧又搁急。大水下袂离，清洁人员马上排除水沟的杂物，加在降雨慢慢啊停落来，积水伫短时间来消退。但真侪上班族拢差一点啊，就赶袂赴。车子淹到大概半个轮胎高了，那时候来机车的行驶上会很不方便。我一来的时候是有这边有事故啦，所以骑士在这边骑的时候其实是蛮危险的。有时候我们突然骑得很快。气象局针对南部发布了好雨特报。未来几天的天气也是真无稳定，短时间内可能会有强降雨发生，提醒民众要提高警觉，严防大雨发生意外。台新闻郑展玉、萧红树高雄报道。风灾比灾将伤害降到上低，住在苗栗园区今仔日就和苗栗县政府签署了合作备忘录，政府民间做伙来合作，未来也可以结合宗教、生态、环保等等多功能来守护台湾一片土地。举起你的右手，然后握拳。苗栗县长徐耀昌体验骑脚踏车检团，对住在苗栗风比灾教育中心非常赞叹。这个是千国之最，对于环保啦，对于这个大自然的这个疼惜爱护啊，都真的是很正向。落实环保，也该防灾避灾。现场展示住在为救灾研发的各种装备。这个厉害的地方在这台设备啊，它没有轮子啊，但它自己可以上货车下货车啊。自古以来，民生需求上重要。自备科技，让馆长想到历史上的三国。这个三国的时候，早就已经。一统天下，那个吃的东西全部根本没有武力啊，真的。我刚刚媒体访问我，我说慈济慈济，人才济济，都是人才。园区占地有20多公顷，不止防避灾，将来宗教、环保、生态拢被串联做伙予以落实。有很好的生态的一个环境基础，所以我们希望也能够持续打造是一个有生态教育的。甚至于是慈善农场的一个
一个将来的一个一个发展的方向。我借着跟慈济的合作，希望打造一个友善的环境，然后大家一起来共生共存，然后让苗栗更加的幸福。住在苗栗园区在和中央气象局签署备忘录以后，再度和苗栗县政府合作，在灾害防灾地位，不管是中央也是地方，都显示它的重要性。台新闻李亚平、李月维苗栗报道。防灾观念在平常时就一定要建立，因为上个月底在菲律宾南部的城市纳茂淹水非常严重，主要的原因就是民众的防灾意识不够强。住宅人在灾后展开了以工代赈的行动，接了1000位的居民做回来打扫家园。放眼看去，全是烂土，厝无一个所在是好的。菲律宾南部纳茂市豪雨来袭，大水泛滥，将近1000户受灾。重灾区如果以踮伫河下游的塔罗莫上较严重，6000多户陷入困境。Is nasa mga 12 feet ang lalim, ang dito naman sa taas is nasa mga more than 6 to 7 feet。透早4点发布撤离令，但居民无去防灾，加重灾情。Suhan ton nga naabot yun sa first floor ang water na naka sila sa taas. So nisaka pa yun siya nang ato na sila uban sa atop. Hindi siguro nakaintindi yung mga tao kasi akala siguro nila na hindi siya lalakas kaagad, hindi muna sila sumunod. So doon pa sila nag-umpisa ng evacuation na may tubig na. Pero hindi na kaya kasi hindi na pwedeng lumakad dahil malakas na yung current. Tapos biglang tumaas yung tubig. Zhu Zhejie Gang 脚踏到烂土，街头巷尾了解灾况，愈靠近河岸的厝受损愈严重。当雨水渐渐退去，空气内底味真歹闻，烂土叫日头曝干了后，更加难以清洗。组织启动义工大进摒扫，募集1000位受灾居民，予因每人每工1000块菲律宾币，相当于是当地一工所得的2倍工资，予因一份灾后的稳固依靠。鼓励灾民靠着双脚双手来重建家园。大新闻也波汉李尼菲律宾报道。过去的4个月，住在马来西亚吉兰丹集会动员了上百位的志工来筹备北部运动南部经的竞争演绎。这过程当中，也结合了专业的人士、跨宗教的协助，成功圆满的这场发挥。将虎庙运动南部经搬到大舞台，组织已经将演绎弘扬好多。在大马吉兰丹真是无简单。这的华人偏少，靠的是志工总动员自费自驾筹办。吉兰丹州国家文化艺术局总监深受感动，主动免费提供演出的场所。我来跟他接洽的时候，我也是有介绍我们的实际，我们在做什么，在吉兰丹我们在做什么，所以他听了也是感动，所以他就叫我做另外一封信回来给他，是他就可以给我们免费。Tengok dengan niat nilai murni, niat murni Persatuan Budi Suci ini, saya terbuka hati untuk bekerjasama, untuk turut sama menyumbang dalam hal ini. Itu nilai yang harus diterap dalam jiwa masyarakat. Ketaatan bukan sahaja kepada ibu bapa, kepada negara, kepada rakan, rakan NGO, kepada masyarakat. Mereka orang Cintu, Kipo, Cijia, Hong Wei Chong, ma yin wei do chu, bo do, zu zhe wa dang.甲志工结缘发挥中鼎力相助，变到舞台剧。这个社会有更多好像慈济这样子的组织，这个社会是会变得很美好。有时候我们觉得自己做了很多，不过当我们把自己的这个付出和他们的付出比较的话，我们的付出不值一提啊。林明怀、洪伟聪、景嘉英专业技术，请当化为技术总监。本来就没有这样的意愿，加上我是个基督徒嘛。慈济毕竟是一个佛教团体，慈济我也可以理解，这是他们用心，是希望更多人参与进来，不只是在观众席，在舞台上也更加多人。还蛮佩服慈济的支持同工啊，这个算其实说长不长，说短不短，对我来说是这个最感动的东西了。吉兰丹族这人民族的坚持跟毅力，感动了外界人士前来助演。
新的效应将舞台扩散出去。大新闻马来西亚报道。在高雄有一位84岁阿公想要出外来找查某囝，结果在花灯的时阵，煞是找无路，互家属真烦恼。伫咧失联两天以后，警察透过定位搜救，总算是找到人，但这人竟然是对高雄的大社，行到了台南的大来。警车愈开愈紧，但嘛一路愈开愈荒凉，因为有民众报案，讲伊高龄84岁的爸爸来前金看完伊了后，明明爱倒转去大社的厝，却失去联络。警方靠着通话记录，查出阿公人竟然是伫个80多公里远的台南大来山区。向电信公司查询他的基地台最后的方位位置是北转60度，最后在大跑轮鬼子潭这边的那个农路上来找到这个老翁。经过两天才找到人，好佳哉阿公身体并无大碍，但伊嘛讲袂出为虾米会走来这个所在。警方研判，应该是阿公年纪已经大，失去方向感，行唔到路。其实长辈要出门，有几个爱注意的方法。到一个年龄的时候，尽量有家属的陪伴或朋友的陪伴，或者说附近的商家哈，我们也可以去沟通一下，这样子比较安全。提醒民众爱多加注意厝内长辈的行踪，若因要出门，一定爱对门起厝，甲确认因路途上的安全，尽量唔通让因家己一个人前往，才会当降低长辈行无去的风险。台新闻刘元富、林道明台南报道。以上是台语新闻的部分，继续国际新闻，两种时间交予佳琪。多谢盛文，接下来在国语新闻部分来关心的是，受到了台风威胁，中国大陆东南沿海，包括了海南省、广东省、福建还有浙江这些地方，现在都高度警戒，要严防大雨酿灾。浙江省部分地区大雨从9月2号开始就下个不停，好几个城市发布了暴雨最高等级的红色警告。海南省有17位居民被洪水围困，所幸最后平安获救。目前琼海市13座水库容量超过90%，正在进行泄洪。从海南到浙江，当地政府也要求渔船进港避风雨。也门内战最新一起，有一座监狱遭到了猛烈空袭，当场造成至少100人死亡。遭到空袭的监狱现场，还有不少遗体被压在瓦砾堆下，场面触目惊心。由沙烏地阿拉伯率领的联军对首都沙那南方的一座监狱进行猛烈轰炸。联军表示，他们锁定是反抗军用来存放无人机以及飞弹的大楼。国际瞩目的焦点关注的是英国脱欧，现在进入了关键72小时。英国首相强生力求10月31号最终期限要硬脱欧，也就是无协议脱欧。国会反对，现在定下了72小时的期限。I don't want an election, but if MPs vote tomorrow to stop negotiations and to compel another pointless delay to Brexit, potentially for years, then that would be the only way to resolve this. 强生表示，若是国会阻挡硬脱欧，那他将被迫宣布提前国会大选，时间就会定在10月14号。至于英国前首相梅伊官邸的低猫，他的名字叫做赖瑞，现在继续住在首相官府里头，要担任他抓老鼠的工作。灰白相间的毛色，平凡的外表，就像每个人家里养的那只猫。但这只叫做赖瑞的猫不是寻常的家猫，它可是英国首相官邸的首席捕鼠官。本来是只流浪猫，但在2011年被英国政府收编，正式成为首相官邸的一员。政府网页上写着，赖瑞的职责除了有捉老鼠，还负责测试官邸内各种古董家具用来午睡的品质好坏。对于捉老鼠的分内工作，赖瑞是越来越不在意。他懒洋洋躺在唐宁街10号门口，已经是各国记者经常捕捉到的景象。
比起赖瑞的漫不经心，外交部饲养的乳牛猫帕默斯顿更重视自己的工作。根据外交部统计，帕默斯顿上任两年就捉了57只老鼠，大胜赖瑞的30只。赖瑞的工作更像是跟着接待各国重要的政治人物。2016年，他目送前首相卡麦隆一家离开官邸；2019年，则是无法搞定英国脱欧问题而卸任的梅伊。I will shortly leave the job that it has been the honour of my life to hold. The second female prime minister, but certainly not the last. I do so with no ill will.But with enormous and enduring gratitude to have had the opportunity to serve the country I love. 七月底保守党党魁选举后，迎来了有英国版川普之称的强生入主首相府，官邸主人不断更换，但网友戏称住在首相官邸的赖瑞才是真正的主人。这些来来去去的人类，更像是他家的访客。大爱新闻张泰林编译。新闻焦点转回到国内来看到，台北市大约有120,000名身障朋友，当中每1000人就有3位有心智障碍。当他们走进文化馆的时候，通常很难理解艰涩的历史背景，因此文化局编写易读手册，用国小5年级以下都能够了解的文字以及图片，希望能够让他们也享受到文化熏陶。透过插画的方式，就我不一定要读这个文字，可是我可以看到这张照片，我就可以知道说，哦，这两栋后来被烧掉了。浅显易懂的文字加上小游戏，为了能让智能障碍的朋友也能了解艰涩的古迹历史，文化局推出易读导览手册，在导览员的带领下，智能青年反应都很热烈。我们很常在导览的时候会跟大家提问，但他们很常常就是会比一般人给我们更踊跃的回复。你可能会觉得啊，这他听不懂。或者他不知道，可是其实我觉得没有。其实你真的在讲，或是你在听的时候，其实他们在这个过程中是有吸收到、有理解到。智能青年平均智商停留在国小5年级，手册的文字也更加口语，以简短句子为主。从排版、字体到图片色彩，都有一套标准规定。比如说我们在讲一个时间的概念，我们可能很容易就讲到，哎，西元几年、民国几年。可是对他们来说，他们可能会需要说，哎，这是你爷爷的爷爷的爷爷。历经8个月的筹划，目前济州岸文化馆、李国鼎故居和芝山文化生态绿园3种文化馆都推出手册范本，未来还会持续推出，要让智能障碍的朋友也能无差别的享受文化熏陶。大爱新闻张略佳台北报道。位在新北市中心的板桥府中段，有一整排老旧房舍，屋龄最高已经53年。经过危老条例的申请，终于在今天举行动土典礼，期待都更之后拥有更安全的居住环境。这里是新北市板桥区的府中段，这一排的房舍屋龄从16到53年不等，已经被列为危老建筑，预计在9月4号动土拆除。敲砖宣布动土，住户107年送件审查，经过2年的等候，终于要开工。过程其实也蛮漫长的，等待蛮久的，因为大家的屋况都不是太好，所以有这次的都市更新这样子的帮助的话，让整个环境可以提升。对，这一边这一栋是我家。对，哦，这栋就50年了。危老条例的建筑标准包括结构安全未达最低等级，屋龄30年以上，耐震能力未达一定标准，且未设置升降设备等。目标希望能加速及奖励重建，让无法以都更方式办理的小基地重建，并打造乐龄住宅。我们新北市哈30年以上的房子啊，有差不多70万户。改建后的这个住宅是有电梯的，甚至有一些相关的通用设计、绿建筑以及智慧建筑的考虑。危老条例上路已经2年，新北市核准案件已达70案，全国最高。期盼透过都更，不止美化市容，也给民众更舒适的居住环境。大爱新闻叶怡玲台北报道。防止托婴中心再发生儿虐事件，今年3读通过，全台托婴中心都必须要装设监视器。现在卫福部更新预告管理的草案，对监视器的范围、画面保存天数、家长调阅权利等等都做出了详细规范。但儿福联盟表示，如果没有办法从根本层面幼教人员低薪低人力的工作形态来做调整，硬体设备如何规范都只是治标不治本。
就怕家长把宝贝孩子送到托婴中心，反倒遭受不当虐待。今年立法院三读通过，全台托婴中心全面装设监视器。卫福部更最新预告管理草案，对监视器范围做出详细规范。前后门出入口啊，走道啊，公共区啊，清洁区啊，还有睡眠区、活动区，同时兼顾个人的隐私保护。在盥洗室的话，只有出入口前的空间。除此之外，也规定监视器画面最少要保存30天。不过，为了保护其他孩童隐私，家长调阅画面只能观看，不能翻拍。但儿福联盟表示，这些措施只能帮助事后采证，对于事前预防依旧没有效果，还是要从改善照护人力着手，建议从规定的1:5改为1:4。有的时候如果在人力比较不够的情况，有的业者也表示说有时候会短时间的1:7或1:8，那我们是希望说可以降到1:4，因为我们知道如果这个负荷量太大，可能会发生一些比较我们不乐见的虐待情势。管理草案利益良善，但如果无法翻转幼教人员低薪低人力的工作形态，硬体设施再齐全，恐怕还是会沦为亡羊补牢。大爱新闻杨韵慈、柯信智台北报道。买东西也能够爱地球，环保署3年前开始推动环保集点的活动，透过 APP 以及指定通路的会员制度，购买含有环保标章、碳足迹标签的商品就能够集绿点，而现在购买品项更加入了 MIT 微笑标章，集满绿点100点就等于1块钱可以兑换绿色产品。洗碗巾、卫生纸、食用油，各式民生用品陈列在桌上，您注意到了吗？他们的共同特性是都有环保标章或碳足迹标签。环保署3年前开始推动购买标章商品就能收集绿点，而现在代表台湾制造的 MIT 微笑标章也加入行列。这些环保的制程，从它的原料到最后的产品，到它的过去当成那个废料的去做处理，但是以循环经济的角度去做推动，所以材质的选择上面也都陆陆续续去做着重。包含大卖场、便利商店、电商等六大通路都可以购买到。至于品项有民生用品、电器、纺织、食品等至少1800项，民众只要下载 APP 并绑定通路的会员制度，就能轻松集点。通路去购买绿色产品，1块钱集一点，而且如果假日的话是10倍送。因此呢，如果假日大家去买这个绿色产品的话，其实优惠是更高。那当你有了点数之后，我们基本上是100点。回馈你1块钱，所以这个回馈比例等于1%。此外，搭乘大众运输工具也能集点，2块钱换一点。透过日常生活中的行为，不只可以省钱兑换商品，同时也能保护地球环境。台新闻林婷、梁家明台北报道。台北慈济医院的户外景观工程起业到现在超过了10年，经过日晒雨淋，都有一些腐朽的状况。因此，为了顾及安全，北区慈城队从7月起开始动工，预计这个月中旬就能完工，将提供给患者以及家属们更安全也更环保的休憩空间。这里是台北慈济医院地下1楼美食街外的户外花园，维修工程难度相当高。在我的右手边之间呢，就是还有一小部分呢，要赶工把它修复。期待第一期的工程呢，能够在这1-2天就跟它完成。那拱桥等铁工好了以后呢，那这个楼梯我们再来做。2个月来，每天都有数十位志工挥汗如雨，要为树木植栽去无存精，展现新生命。以前的树木植栽哈，已经10几年了哈，当然就有点乱哈。那我们现在重新调整哈，让整个区块，我们这个面积也是非常大哈。所以一定要把它弄得非常的整齐，而且让这个树木也活得真水。大家集思广益的结果，认为说简单就是美，在以最少的植栽方面啊，能够达成最好的视觉效果。请益园艺专家动员木工、铁工专业，期盼户外景观耳目一新，映入患者及家属眼帘的将是开阔绿意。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高玉美、魏宪松、沈素宝台北报道。马来西亚新山父母恩重难报经的音乐手语剧圆满结束之后，
包括慈青同学以及年轻的演艺志工们，举办了一场温馨的感恩晚会，要谢谢志工们一路的支持与陪伴。大马新山父母恩重难报经音乐手语剧曲终人不散，一个节目或者是一个法会的成就背后都有很多人的心血，所以是更感恩我们慈青同学发这个愿，让我们有这块福田可以耕。我们身为哥哥姐姐的就能够配合我们就尽量配合了，然后他们跟我们有要求我们都是没有第二句话，我们就是答应的。过去几个月，年轻的演艺志工们全心投入金藏，其中饰演临盆孕妇的慈青感触深。我们塞的是枕头是轻的，如果在想象妈妈真的是怀住一个孩子在里面是真的很辛苦很重的，我就想要长大过后要不管在讲繁忙工作就是不要忽略他们。一路陪伴的志工也见证孩子的成长，他们开始的时候并不知道说我要怎么样去跟人家沟通协调，可是在妈妈陪伴他们的后期后处理事情这方面变得开始就是变得圆融，这是我看见他们成长，这是一颗善的种子已经种进他们的心里了。尽管公演落幕，但善与孝早已化为种子撒在心田，持续浇灌长出永不凋谢的花。傣新闻真善美志工马夏报道。以上就是这一节大爱全球新闻，感谢收看，我们再会。